1960年10月4日，经过连绵的阴雨后，波士顿终于放晴，天空一尘不染，透露着纯净的蓝色，偶尔几朵白云轻盈地掠过。然而在这宁静的天空下，即将上演一场惊心动魄的悲剧。在波士顿洛根机场上方约120多米的空中，一架名为航空指挥官的商务飞机正盘旋在机场上空，随时等待降落。机上的3名飞行员经验丰富，眼神锐利，全神贯注地盯着9号跑道，他们等待着375航班的起飞信号，那也是他们降落的信号。地面上，375航班上的67名乘客和5名机组人员已经开始期待着从波士顿到费城400多千米的飞行过程中尽情享受美丽的日落。他们将在90分钟内走完全程。随着巨大的噪音和震动，这架客机开始在9号跑道上狂奔，随即离开地面，准备直冲云霄。然而就在375航班起飞后的短短几十秒，航空指挥官号飞机上的驾驶员杰克·里格斯的眼睛突然瞪大，他看到375航班的飞机在空中突然做出急剧的倾斜和向左的急剧爬升。正当他还在疑惑于飞机做出的怪异动作时，突然飞机开始大头朝下急速下落。塔台，我看到375航班正在下落。里格斯的声音在麦克风中急切而惊恐地响起。他们眼睁睁地看着那架飞机在空中翻滚，直直坠入水中。过了一会儿，才传出塔台沉重的声音。是的，我们看到了，我们已经向救援队发出了飞机坠毁警报。很快，当地的报社就组织人手连夜加印号外，大型客机坠入大海，61人失踪，触目惊心的大标题就占据了号外头版头条的位置。一夜之间，坠机的消息震惊了整个波士顿。自1923年第一架飞机降落在波士顿机场的跑道上以来，37年当中，这个相当繁忙的机场没有发生过一起航空事故导致的死亡事件，但这个记录却在1960年10月4日这一天被打破了。在这个温暖的下午，一声巨响划破了当地的宁静，伴随着声音，周边的居民纷纷停下手中的工作，孩子们也被巨响吓得哇哇大哭。就在人们惊愕不已，试图搞清楚到底发生了什么的时候，街上传来了惊恐的呼喊声，有飞机掉下来了。375航班从开始滑行到坠入大海，这段时间只有47秒半。这架飞机在9号跑道的末端和海岸之间的海域上空坠入水中，撞击的猛烈使得海面一时之间如同间歇泉一般喷涌出了大量的海水。随后发生的是波士顿有史以来最大规模的救援行动，警车、救护车、消防车呼啸而至，周围的居民也自发赶来协助。当人们到达现场之后，眼前的景象让人们不禁瞠目结舌。只见飞机从尾部断成了两截，除了2个乘客座位外，其他所有座位都从飞机地板上被扯下来。飞机的前半部分在落水后的几分钟内便沉入了9米多深的水中，断掉的尾部漂浮在海面上，没过一会儿，尾部也逐渐沉了下去。然而不幸的是，即使第一时间发动救援，机上72人中最终还是有62人遇难了，而幸存下来的10个人中，大部分人也都被严重的伤势所困扰，处于昏迷中。少数几位幸存者虽然存有意识，但他们的意识在强烈的刺激下变得模糊不清。这次空难让美国政府和航空公司都面临巨大的压力，不仅是遇难者家属，
社会公众也急切地想要知道造成这次空难事故的原因。然而还没等调查正式开始，一个奇怪的传言突然涌现了出来，这架飞机被诅咒了。这架坠毁的飞机是由洛克希德公司生产的伊莱克特拉 L188 型，是一种四引擎的涡轮螺旋桨飞机。在坠机事件发生之后，一个传言如潮水般蔓延开来，伊莱克特拉被诅咒了。传言的起因要从1937年阿米莉亚·埃尔哈特失踪事件说起。阿米莉亚·埃尔哈特是美国非常著名的女飞行员，也是第一位独自驾驶飞机飞越大西洋的女性。1937年7月2日，这位传奇女性飞行员在飞越太平洋时离奇失踪，而当时她驾驶的就是一架双引擎的伊莱克特拉型飞机。失联之前，地面曾经收到过她的呼叫信息。她说：“我的飞机飞进了一种莫名其妙的混合物里面，像海绵一样，看不见天空，看不见海水。我现在距离豪兰岛还有近300千米，油箱的油已经不多了。”随后，他的声音越来越微弱，似乎遭到了强大磁场的干扰。几分钟后，信号彻底中断。直到今天，埃尔哈特的尸骨还没有被找到，连同这架飞机一起消失得无影无踪。埃尔哈特的最后一次飞行被称作是20世纪未解谜团之一。23年后，随着伊莱克特拉型号的飞机再次发生事故，伊莱克特拉的诅咒又回来了，这样的传言在人群中四起。和伊莱克特拉十亿号的消失不同，这次伊莱克特拉 L188 号存在幸存者，且飞机残骸也第一时间被打捞了上来。那么真相到底是什么？真的像大家说的那样，伊莱克特拉号被诅咒了吗？事故调查第一时间展开，由美国民用航空局、联邦航空局和洛克希德公司组成的调查组，在事故发生当晚就抵达了洛根国际机场。对美国民用航空局首席调查员亚瑟·纽曼和他的六名调查员来说，查明375航班在最后的时刻到底发生了什么，并不是一件容易的事。因为在调出375航班和洛根机场塔台的通话后，调查员们发现菲茨机长向塔台发出的最后一句话是375正在滑行，而在收到这句话20多秒后，塔台就收到了来自航空指挥官号上的那条信息：塔台，我看到375航班正在下落。从菲茨机长发出最后一句话到飞机坠毁，一共经历了47秒半。在这关键的47秒半中，驾驶舱内发生的事，两位驾驶员与工程师的对话，无疑是解开这起坠机事故原因的重要线索。展开救援之后不久，就由潜水员确认了驾驶舱内的三个人都已经不幸遇难。随后，装载着飞行记录仪和录音机的黑匣子就成为了要解开谜团的一个重要线索。黑匣子通常是指飞行数据记录仪或者是飞行信息记录系统，是一个重要的航空安全设备。当飞机发生故障或事故时，黑匣子里面记录的数据和声音可以帮助人们分析飞机出现的故障或失事的原因。如果能够找到这架飞机上的黑匣子，那么不仅能够知晓它起飞后的各种数据，还能听到驾驶舱内工作人员的对话，那么对于这起空难的调查将会更加明朗。但是洛克希德公司的工程师传来了一个消息，这架飞机上恰好没有安装黑匣子。黑匣子从1958年发售到普及经历了半个多世纪，起初很多航空公司是拒绝安装黑匣子的，他们认为这种监听设备会暴露飞行员的隐私。还有的航空公司觉得安装黑匣子没有必要。可无论出于何种原因，伊莱克特拉 L188 号没有装载黑匣子已成事实。
想要破除诅咒传言，弄清这场空难的真相，还得再寻找其他线索。首席调查员亚瑟纽曼不断梳理着思绪，逐渐发现端倪。明明从起飞到坠毁，这中间有47秒半的时间可供驾驶员联系塔台，可两位驾驶员和一位工程师都选择了沉默。是他们选择了沉默，还是被迫沉默？正当纽曼陷入沉思之际，一声刺耳的刹车声打乱了他的思绪。一辆黑色轿车停在了他的面前，车门猛然打开，几名身着黑色西服的男人迅速下车。他们的到来像是一场突如其来的风暴，使得现场的气氛瞬间变得更加凝重。领头的男子迅速来到了在现场负责指挥的海岸警备队指挥官唐纳德·雷根的身旁，两人低声交流了几句。雷根的脸上闪过了一抹惊愕，随即转为深沉的严肃。紧接着，他毫不犹豫地带领着这群黑衣人登上了救援船，仿佛急于去揭开某个深藏的秘密。纽曼惊愕地站在原地，心跳加速。他一眼就认出了这些人的身份，他们不是普通的救援人员，而是美国联邦调查局的特工，也就是我们非常熟悉的 FBI。 联调局的突然介入让这起空难事件变得更加扑朔迷离。纽曼感到了一股莫名的寒意袭来，这场空难似乎并不简单。1937年7月2日，传奇女飞行员阿米莉亚·埃尔哈特驾驶双引擎的伊莱克特拉型飞机飞越太平洋时离奇失踪。23年后，随着伊莱克特拉型号的飞机再次发生事故，伊莱克特拉的诅咒又回来了，这样的传言在人群中四起。为了破除诅咒传言，弄清空难的真相，救援队连夜对飞机残骸进行了打捞。然而联邦特工的突然现身让这起空难事件变得更加扑朔迷离。几名联邦特工面色冷峻地守候在救援现场，他们乘坐的黑色汽车静静地停在岸边，引擎轰鸣仿佛随时准备疾驰而去。联邦特工们的搜寻工作一直持续到深夜，直到一艘海军驳船从海底吊起飞机其中一部分残骸。在众目睽睽之下，联邦特工迅速上前，从残骸中小心翼翼地取出一个锁着的公文包，而这个公文包的主人已被证实不幸遇难。公文包的主人是谁？公文包里有什么？联邦特工为什么这么急切地去寻找这个公文包？疑云密布，传言四起，有人说是劫机，有人说是机密泄露，各种猜测在夜色中交织。然而在天亮之前，这个公文包主人的身份突然被爆出，约翰·赖特，美国巴勒斯公司研究部门的工程师。随着他的身份揭晓，他所携带的那个防火防水的特制公文包的秘密也浮出水面。令人震惊的是，这个公文包里居然装着一份被严密封存的导弹系统文件。这份文件的存在让坠机真相似乎比以往任何时候都更加扑朔迷离。有人猜测375航班是不是经历了一场劫机事件，但也有人反对，47秒钟什么样身手的劫匪能够完成如此顺利的劫机呢？人们开始了不同的想象，有人认为有可能劫机者预先掌握了进入驾驶室的钥匙，或者他的座位就靠近驾驶舱，在这种情形之下，飞机刚刚启动，那么这个劫匪就立即动身冲进了驾驶舱内，并用手中的武器威胁机组成员不得向塔台汇报相关信息。而在这个过程当中，双方有可能发生了打斗，最后操作不慎，飞机在47秒当中坠海，飞机遭遇歹徒劫持，不幸坠入大海。这种事情发生的概率还是有可能的，但是47秒钟的时间真的足以完成劫机并且坠入大海吗？
真实的情况只有那些幸存的人才会知道。在等待幸存者恢复意识的这段时间，现场勘查与飞机残骸的打捞工作仍在进行着。飞机沉没于浑浊的海水当中，断裂处布满了锯齿，令人触目惊心。整个飞机像是被一个巨大的开罐器无情地给撕开了。而在海底还能看到两道深不见底的沟槽，深度达到了惊人的18米到27米，这是飞机撞击时巨大的冲击力留下的痕迹。大部分的飞机残骸已经被打捞上岸，但是还有两个部分没有找到，一个就是挡风玻璃，另外一个就是风速管。风速管是飞机上非常重要的一个小部件，它可以在飞行的时候测量出飞机的速度。一旦它出现故障或被破坏，那么读数就会陷入混乱，对于飞行高度和速度的判断就可能会产生误差。而挡风玻璃是驾驶员的视野保障，是机舱与外界环境的屏障，若是它破裂了，机舱就会瞬间失压，温度急剧下降，乘客和机组人员的生命安全将受到严重威胁。正当纽曼他们继续寻找新的线索的时候，医院传来了一个消息，有一位幸存者苏醒了。当纽曼到达医院的时候，达德利沃德正在从伤病中恢复，他还无法下床，只能在病床上接受询问。40岁的沃德是宾夕法尼亚州沃林福德斯科特纸业公司的财务主管，也是二战期间的一名海军飞行员。他在起飞前15分钟登上了飞机，登机后他一直在阅读晚报。纽曼一见到沃德就急切地问道，飞机上是否有人想要劫取什么东西或企图控制飞机？然而沃德没有一丝犹豫，立刻给出了否定的回答。随后沃德开始缓缓回忆那惊心动魄的时刻，一切似乎都进展正常，直到飞机离开跑道。我第一次意识到有些事情不太对劲，是我听到左侧发动机发出的噪音，可我有点难以辨别这是不是正常的声响，但确实有不同的声音存在。可随后沃德又补充道，飞机并没有像平常那样顺利笔直地沿着跑道滑行，它有点迂回。当飞机冲出跑道时，它向左急转弯，这是一次非常突然且非常猛烈的转弯。我记得我当时拉紧了安全带，后来一切都变得一片空白。听到这里，纽曼的思绪疯狂运转，驾驶室的沉默，飞机的不正常航行，挡风玻璃与风速管的消失，所有碎片化的线索在纽曼的脑海中逐渐串联，无一不将矛头指向驾驶室与驾驶员。纽曼当即下令调出两位驾驶员和工程师的资料进行彻查。单凭一个人的口述，谁也无法揭开事情的真相，尤其是当这些言辞来自惊魂未定的幸存者，他们的记忆是否会因那惊心动魄的灾难而模糊甚至错乱，谁都不能确定。谨慎的纽曼于是转向了另一位从昏迷当中苏醒的幸存者，375航班上的一位空中服务员琼贝瑞。在空难发生之前，他就坐在达德利沃德的对面，作为机组工作人员，他从乘客登机开始就一直游走在飞机的机舱当中，他的证词无疑是具有很重要的参考价值的。贝瑞坚称在飞机上没有人企图劫机，更无可疑人员潜入驾驶舱，这似乎暂时排除了劫机的可能。然而在纽曼的细致询问下，一丝难以捉摸的线索开始浮出水面。达德利沃德坚称飞机在起飞滑行的阶段当中一直摇摆不定，而琼贝瑞却给出了截然不同的说法，原本只是一次再正常不过的起飞，一切都在按照既定程序顺利进行，直到爬升到一定高度，我们才惊觉事态的严重性。滑跑时便已摇摆不定，爬升后才出现问题，这两位幸存者的说法截然不同，那么真相到底如何呢？
两位幸存者针对飞机遭遇险情的时间家了。前文所说的受害者不是人类，而是一群鸟。在调查的过程当中，人们发现九号跑道附近有大量的鸟类尸体，这些鸟遍体鳞伤，凌乱地散落在跑道左侧。在长约130米、宽约65米的区域内，竟然有70多只鸟类死亡。又是九号跑道，人们对此感到非常的疑惑。难道说这些鸟和飞机之间有什么关联吗？现场调查人员立刻计算起飞机从起飞之后到有人看见坠落这段时间飞行了多远，飞到了什么位置。经过认真测算之后，人们发现这些鸟死亡的位置与375航班冲出跑道的位置完全吻合。于是调查组迅速请来了哈佛大学的鸟类学专家雷蒙德·佩恩特博士，委托他对跑道上的鸟类残骸进行详尽的专业鉴别。对于佩恩特博士而言，这些鸟的种类很容易判定，它们的体型相对较小，个头不大，羽毛光滑细腻，闪烁着蓝黑色的金属光泽，在阳光下能够发出迷人的光彩。它们的喙则显得犀利而坚韧。对于经验丰富的鸟类学家来说，这种特征鲜明的鸟类并不陌生。亨特博士迅速得出了结论，这些死去的鸟就是欧洲椋鸟。在九号跑道发现欧洲椋鸟尸体后，克萨达与纽曼都不禁愕然，连这些无辜的鸟儿也成为了这场灾难的牺牲品。然而随着调查的深入，更深的疑云开始笼罩在他们心头。随着飞机的残骸在温斯洛普湾被打捞出水，调查组的专家们紧锣密鼓地进行了详细的检查。这架飞机一共有4个引擎，在4台引擎的发动机中居然都藏匿着异物。在1号、2号和4号引擎的深处，他们小心翼翼地取出了夹杂有血肉与内脏的碎片，其中还夹杂着未知生物的羽毛。尤其是1号、2号引擎的发现让人心惊胆战，血肉碎片的数量超乎想象。为了确认这些碎片和羽毛来自什么动物，
克萨达和纽曼决定再次请来佩恩特博士进行鉴定。然而，从飞机引擎中取出的动物残骸已破碎不堪，无法重新拼凑成完整的动物形态。唯一可供研究的，便是那些从引擎深处提取出来的烧焦羽毛。佩恩特博士凝视着这些羽毛，脑海中却浮现出一个名字：羽毛女士。发动机当中这根烧焦的羽毛到底属不属于欧洲椋鸟？佩恩特博士一时不敢确认。看着这根烧焦的羽毛，他的脑海当中想到了一个人，或许只有他才能解开这个问题的答案。这个人就是当时被称作羽毛女士的罗克西·雷伯恩，她是在羽毛研究领域享有盛誉的专家。于是美国联邦航空局的局长克萨达和纽曼带着所有的样本踏入了史密森尼国家自然历史博物馆的生物调查部。当他们抵达时，雷伯恩正在全神贯注地利用显微镜观察羽毛。近期他研发了一种显微识别技术，能够精确识别每一根羽毛，哪怕是被火焰烧焦的微小碎片。雷伯恩小心翼翼地接过克萨达他们带来的从引擎当中取出的烧焦羽毛，放置在显微镜下。紧接着他打开了一个抽屉，里面放满了鸟类的标本和羽毛样本，他从中挑选出了几根，依次放入显微镜下进行观察对比。经过了一连串紧张而有序的忙碌后，雷伯恩终于给出了答案，这些羽毛同样属于欧洲椋鸟。听到了他的鉴定结果，克萨达初时的震惊迅速被沉思所取代。随着飞机的残骸在温斯洛普湾被打捞出水，调查组的专家们紧锣密鼓地进行了详细的检查。而发动机中取出的未知生物残骸和烧焦的羽毛引起了调查人员的注意。为了确认这些碎片和羽毛来自什么动物，克萨达和纽曼找到了被称作羽毛女士的鸟类鉴定专家罗克西·雷伯恩。经过雷伯恩的鉴定，确定了发动机内的残骸来自欧洲椋鸟。听了鸟类专家的鉴定结果，克萨达又回想起了他最初在九号跑道附近看到的那些欧洲椋鸟尸体。虽然许多都已烧焦，但大部分仍然保持完整。他原本猜测，这些鸟可能是在飞机发动机停止运转并起火后被喷发出的火焰烧死的。然而，眼前这些从发动机中提取的破碎至极的鸟类尸体却彻底推翻了他的初步猜想。他开始意识到，这些欧洲椋鸟与飞机的相遇必然发生在飞机发动机全力运转的时刻，唯有如此才能将这些鸟儿搅碎至此。一个更大胆更惊人的猜测开始在克萨达的脑海中呈现。飞机起飞后不久，欧洲椋鸟群突然出现在飞机前方，紧接着一部分鸟被机身撞死，掉落在机场跑道边缘，另一部分被吸入正在高速运转的一号和二号发动机内，引有异物卷入，一号发动机顿时冒出了火光，浓烟四起。克萨达不禁思考，在这场空难中，欧洲椋鸟也许并不是受害者，而是肇事者。随后，联邦航空局局长皮特·克萨达的话语犹如一颗重磅炸弹，将这场坠机事件的谜团推向了高潮。我知道，如果我宣称鸟可以击落一架大型客机，人们可能会嘲笑我，但我坚信，伊莱克特拉坠机事故正是由欧洲椋鸟的撞击引发的。一些欧洲椋鸟的瞬间涌入导致了多个发动机出现故障。这番话语一经抛出，立刻在美国联邦航空局和美国民航局之间引发了一场激烈的争论。如果真的是因为欧洲椋鸟飞进了发动机导致坠毁，那么这就是一起骇人听闻的鸟撞飞机事件。美国民航局对这个说法并不认同，
虽然说在历史上出现过类似的事件，但无论是飞机的个体还是鸟的大小来说，都跟这次完全不同。1912年，美国飞行员卡尔·罗杰斯在驾驶一架早期的螺旋桨飞机进行飞行时，因为与一只海鸥相撞，海鸥冲破了机翼并缠住了操纵杆的控制线，导致飞机失控，机毁人亡。这的确是历史上第一次飞机撞鸟导致灾难性后果的记录。但那个时代的飞机是没有外部蒙皮的，况且当年的飞机个头是无法与这架飞机相提并论的，这是一架有外部金属蒙皮的满载乘客的现代商用客机啊。海鸥也绝对比只有80克左右的欧洲椋鸟大很多，80克，1两多，可能也就是拳头大小一块肉，真的能够有能力在1分钟之内击落飞机并夺走60多人的生命吗？按照不少人的想象，80克重的一只鸟撞到了飞机发动机的螺旋桨上，那应该就像是遭遇了绞肉机一样，立刻被打得粉碎，不可能会对飞机发动机造成灾难性的后果。而且在此前也没有因为鸟类撞击发生过这么严重的坠机事故。因此当克萨达提出了坠机事故是由欧洲椋鸟导致的，美国民航局立刻就表示了怀疑。更加让人困惑的是，坠机事件的目击者们并没有看到鸟，空中交通管制员也未曾提及与鸟类有关的信息。仅有一位幸存者回忆道，曾经有一个黑影穿过了螺旋桨，越过了飞机的机翼，但这个黑影是不是鸟类不知道。如果真的是有成百上千只欧洲椋鸟在飞机起飞之后与这架飞机发生了碰撞，那为什么大多数的目击者都没有察觉呢？就在双方对这个问题争论得不可开交之际，又有一场类似的事故发生了。就在那场骇人听闻的坠机事件发生2周后，年轻机长詹金斯驾驶着另一架伊莱克特拉飞机同样准备从洛根机场起飞，飞机呼啸着沿着跑道加速，就在即将腾空的瞬间，一群欧洲椋鸟突然涌现，如同机枪扫射般疯狂地撞击着飞机的前部，甚至将整个机头遮盖。幸运的是，飞机尚未脱离地面，且前方仍有足够的跑道供它刹车，它果断地终止了起飞，确保了整机人的安全。詹金斯机长的这次惊险遭遇不由得让人联想起2周前在这里发生的那一起悲惨事件。当时柯蒂斯·菲茨机长驾驶的飞机也是在刚刚起飞时遭遇了一群椋鸟，那他为什么没能像年轻的詹金斯机长那样及时刹车终止起飞呢？在随后的调查中，詹金斯机长的证词为我们揭开了谜团。你可以轻松地抬起飞机的一个翅膀，飞过一只懒惰的海鸥，詹金斯说，但这些欧洲椋鸟却完全不同。当你发现它们时，它们已经在你飞机的前面了，你根本无法避开它们。也就是说，欧洲椋鸟凭借着体型小、飞行速度快、灵活的特点，人们很难通过肉眼洞察或判断它们的位置走向。这番话让人不禁感到背脊发凉，体重仅有80克左右的欧洲椋鸟，相较于那架4引擎的民航飞机来说是那么微不足道，欧洲椋鸟真的能对庞大的飞机造成如此巨大的威胁吗？同型号的飞机同样是在波士顿洛根国际机场遭遇了飞鸟撞击，这迅速让舆论的风向开始发生转变，越来越多的人开始支持375航班坠机的原因就是遭到了飞鸟撞击。但美国民航局对此持谨慎态度，他们认为仅凭目击者看到发动机冒烟起火以及在发动机中找到鸟类遗骸并不能够轻易下结论，于是一场关于鸟机测试的实验开始了。
在印第安纳州的实验场，工程师们展开了一项前所未有的实验。由于此前鸟类学家根据发动机里的鸟类残骸大致推断出，一号发动机内飞入了四只欧洲椋鸟，二号发动机飞入了六只，三号发动机几乎没有，四号发动机飞入了三只。于是在实验过程当中，人们准备了几十只被麻醉的欧洲椋鸟和其他体型类似的鸟类，用空气枪分别以一只、两只、四只、六只和八只为一组的方式射入了与伊莱克特拉飞机上相同的几台发动机当中。高速摄影机捕捉到了鸟类被涡轮叶片撕碎的瞬间，以及发动机后部突然喷发出的巨大火舌，看得人惊心动魄。但实验结果却似乎支持了美国民航局的质疑，因为在测试过程当中，哪怕是射入了八只鸟的情况之下，发动机也从未熄火。在测试过程当中，从未出现过发动机长时间停车的情况。可是375航班的发动机在被打捞上来之后，工程师们发现一号发动机已经完全损坏，二号发动机虽然还能够工作，动力却明显不足。这远比实验过程当中发动机遭到的损毁要严重得多。然而联邦航空局局长克萨达却认为，这个测试还不足以还原飞行过程当中鸟飞入发动机后的真实效果。他坚持认为，飞行中的飞机发动机与做实验时固定在台架上的发动机存在着本质区别，为了得到更准确的结果，似乎只有安排一次更为真实的飞鸟撞击事件才能验证这一切。1961年，美国民航局精心设计并实施了一次空前的实验，他们从千余名驾驶过伊莱克特拉系列飞机的飞行员中甄选出16位顶级航空公司的机长，这些机长都是业界的佼佼者，经验丰富，技艺高超。然而他们被神秘地邀请到了迈阿密的国家航空公司，对即将面临的挑战一无所知。一抵达目的地，飞行员们就被引导进入了一套价值高达800万美元的新型伊莱克特拉模拟器。这台模拟器被誉为伊莱克特拉飞机的最精确电子复制品，机长们看到后跃跃欲试，准备在这套模拟器中大展身手。然而他们并不知道，工程师早已在起飞前对模拟器进行了特殊编程，这场模拟飞行将重现375航班坠毁前惊心动魄的状态。在毫无预警的情况下，飞行员们将逐个进入模拟驾驶器中，单独面对前所未有的挑战。第一位飞行员娴熟地对飞机系统进行了一系列的检查和校准，飞行管理器的屏幕上显示出了详细的航路计划，所有准备都已就绪，飞机开始滑行，仅仅26秒后便顺利冲向天际。而就在此时，令飞行员惊悚的一幕发生了，一群小鸟迎面撞上了挡风玻璃，它的前方视野瞬间被遮蔽，紧接着一号发动机发出警报，并在1-2秒后彻底停止运转。在飞行员还未回过神来的时候，第二台发动机失去了部分动力，飞机开始向左倾斜并急速下落。飞行员虽然没有感到恐惧，但是也在手忙脚乱地处理这种紧急情况，但无论他做什么动作都无法改变飞行姿态，最终飞机坠毁在机场的尽头。飞行员深知，这幸亏是在模拟驾驶的过程当中，倘若要是真实情形发生的话，那么现在他和那些鸟儿恐怕已经在天堂相会了。随后第二位飞行员进入到了模拟驾驶舱当中，很快他也遭遇了同样的情形，有众多的鸟儿向飞机袭来，导致发动机接连发生故障。他迅速采取措施，试图手动控制动力转向，但系统毫无反应。尽管如此，他仍坚持不懈地尝试夺回控制权。这时模拟器按照程序突然恢复了动力转向系统的功能，飞行员激动不已，趁机奋力控制飞机的平衡。
但没过几秒，第四台发动机也失效了，所有的努力化为泡影，飞机最后还是不受控制地坠毁了。这第二位飞行员也非常庆幸，这幸亏是模拟驾驶，否则真的是生死难料。而第三位飞行员同样也未能逃脱机毁人亡的命运。最终的结果，在这次模拟飞行当中，16名顶级机长所驾驶的飞机全部遭遇坠机事故。这一结果震惊了美国民航局的调查人员。1961年2月16日，美国民航局发布了一份令人震撼的中期报告，在综合了多项实验结果后，他们终于认可了当年联邦航空局的结论，确定了波士顿空难的真正原因是那群欧洲椋鸟击落了客机。事故报告揭示了375航班坠毁的悲剧经过。那是1960年10月4日的傍晚，时钟刚刚指向5:35，波士顿港的海水随着退潮慢慢退去，洛根机场四周的泥滩裸露无遗，为聚集在附近的欧洲椋鸟群提供了一个觅食的绝佳场所。当夕阳洒落在机场九号跑道的尽头时，数千只欧洲椋鸟已经享用完它们的美餐，于海水中嬉戏轻徙，准备启程飞往它们夜间的栖息地托宾桥。然而，命运的捉弄却在此刻悄然降临。与此同时，375航班在地面滑行了700多米，速度逐渐加快，最终达到了每小时200多千米，顺利地冲出了九号跑道的尽头。但不幸的是，就在这关键时刻，飞机意外地与空中飞翔的欧洲椋鸟群发生了猛烈的碰撞。这场突如其来的撞击让菲茨机长瞬间面临了一个无法回避的抉择。在飞机失去动力的危急关头，他必须迅速而果断地找到一个安全的降落地点。然而，眼前的选择寥寥无几，一边是茫茫的大海，另一边则是人口稠密的温斯罗普。在这生死攸关的瞬间，菲茨机长竭尽所能，但最终飞机还是坠毁在了温斯罗普港。欧洲椋鸟是一种羽毛如墨，同时点缀着白色斑点，眼神灵动的小鸟，身材娇小，平均体长只有22厘米左右，却有着顽强的生命力，通常在海边、田野、公园、乡村、城市的交错地带生活，与人类世界紧密相连。然而，就是这种非常活泼灵动的小鸟，在与飞机发生碰撞时，引发了一场无可挽回的悲剧。在经历了这场惊心动魄的欧洲椋鸟空难之后，美国联邦航空局和民航局不仅在飞机发动机的测试和认证中添加了鸟类飞入测试，更与飞机制造商联手研发出了更为强韧的涡轮叶片和座舱盖。这些新型材料不仅能够有效抵御飞鸟撞击带来的冲击，还能在极端环境下维持稳定的性能。值得一提的是，在飞鸟撞击事件发生之前，机场也会定期的驱赶鸟类。在这场灾难发生之后，机场的管理部门也开始在机场及其周边地区引入众多的驱鸟手段。当时，美国的机场管理人员会安装能够播放恐怖叫声的大喇叭，以及发射闪光弹，以驱赶鸟群。后来呢，他们在机场周围种上了一种名为羔羊毛草的植物，它体内含有一种真菌，这种真菌对于鸟类来说不仅味道不好，还会导致消化不良，难以下咽，这样就可以控制鸟类在此栖息的数量。另外，他们还把机场附近草丛的高度控制在15到25厘米，减少鸟类在此筑巢栖息的可能性。另外，他们还曾经投放老鼠药，希望通过控制啮齿动物的数量，避免由它们吸引来大型的猛禽。除此之外，人们还使用雷达系统监测航向上的鸟类动向，一旦有鸟类闯入到飞机的航线当中，就会及时提醒飞行员避免与鸟类发生碰撞。
尽管人们采取了种种措施，但是飞机撞鸟的事故还是无法100%的避免。1960年10月4日的傍晚，当夕阳洒落在机场9号跑道的尽头时，数千只欧洲椋鸟已经享用完它们的美餐，于海水中嬉戏清洗，准备启程飞往它们夜间的栖息地托宾桥。然而，命运的捉弄却在此刻悄然降临。375航班在地面滑行了700多米后，顺利地冲出了9号跑道的尽头。但不幸的是，就在这关键时刻，飞机意外地与空中飞翔的欧洲椋鸟群发生了猛烈的碰撞，造成了一场空难悲剧。时至今日，欧洲椋鸟的聚集仍困扰着美国人。2020年2月，美国休斯顿市的一个停车场突然沦陷，被一群黑云笼罩，成千上万只欧洲椋鸟席卷而来，它们肆意妄为地站在道路中央，傲慢地在空中盘旋，甚至厚颜无耻地从路人手中抢夺食物。最令人恼火的是，他们还带来了一场鸟粪雨，让停车场里的每一辆车都沐浴其中。飞行炫耀结束后，这些黑色小家伙们还得意洋洋地停在车顶上欢唱跳跃，仿佛在庆祝他们的胜利。整个停车场一时间被这片黑云所吞噬，仿佛上演了一场现实版的黑客帝国。你可能会好奇，原本主要生活在亚欧大陆及非洲北部的欧洲椋鸟，为何会大量出现在位于北美洲中部的美国呢？这背后的答案与一个名叫尤金·席费林的人密不可分。19世纪末，美国的一个制药商尤金·席费林，出于对大作家莎士比亚的喜爱，萌生出了一个想法，他要把莎士比亚戏剧当中提到的每一种鸟都引入美国。于是在1890年到1891年间，席费林将莎士比亚提到过的云雀、红腹灰雀、欧洲椋鸟等多种鸟类引入到了美国，而欧洲椋鸟则是席费林最想引入的。这种鸟不仅聪明，还可以模仿人说话，我们国家常见的八哥就是它的近亲，都属于雀形目椋鸟科。这种模仿天赋在他的家族当中比比皆是，其中有一种名为紫翅椋鸟的，还可以模仿出莫扎特的 G 大调第17号钢琴协奏曲当中的一段。在一个寒冷的冬日，席费林带着60只欧洲椋鸟来到了纽约的中央公园，颇有仪式感地把它们放生了。最终活下来的只有32只。起初，席费林也担心过这些椋鸟能不能够适应美国的生活，因为欧洲椋鸟是一种特别怕冷的鸟类，如果在夜里找不到足够温暖的地方，很可能第二天就会死去。可是这一群欧洲椋鸟在美国自然历史博物馆的屋檐下找到了栖身之所，幸运地活了下来。不仅如此，仅仅过了10年，欧洲椋鸟就在美国变得无处不在，甚至还在无意中做了一件大好事。欧洲椋鸟是一种杂食性鸟类，它们不仅吃昆虫，还吃果实和种子。在北美大陆，随着农作物种植面积的扩大，欧洲椋鸟的食物来源也变得越来越丰富，昆虫数量的激增为欧洲椋鸟提供了充足的食物，使得它们的种群数量迅速增长。而这些欧洲椋鸟又反过来帮助农民控制了昆虫的数量，尤其是那些对农作物有害的蝗虫。随着时间的推移，欧洲椋鸟成为了当地农民口中的益鸟，它们不仅有效地控制了害虫的数量，保护了农作物，还在某种程度上促进了生态系统的平衡。农民们开始欢迎这些小鸟在他们的田地里筑巢觅食，甚至有些人还会特意为他们设置鸟巢，以吸引更多的欧洲椋鸟来帮助控制害虫。就这样，欧洲椋鸟在北美大陆的生态系统中占据了一席之地，与人类形成了一种微妙的共生关系。它们不仅为自己找到了新的家园，也为这片土地带来了意想不到的益处。
随着蝗虫数量的减少，欧洲椋鸟们面临着食物短缺的困境。但是这些鸟儿并未坐以待毙，它们为了适应环境，迅速地调整了自己的食谱，将自己的食物投向了丰收之后的庄稼，每年因此造成的农作物损失高达数亿美元。更为霸道的是，他们还将本地的一些鸟类从人家的巢穴当中驱逐出来，霸占其领地，导致整个生态系统开始失衡。欧洲椋鸟还成群结队四处排便，散播疾病，人类和家畜因此纷纷感染了真菌和沙门氏菌。人们终于忍无可忍了，开始想方设法地驱逐这些令人头疼的鸟儿。然而很快就发现，这是一项艰巨的任务，因为一旦激怒一只欧洲椋鸟，就意味着很有可能它的七大姑八大姨整个家族都会向你发起猛烈的报复。他们会迅速集结在门前窗前，不停地聒噪叫嚣，还会喷洒粪便。无论是家中的猫猫狗狗，还是老人小孩，都会遭到他们的无差别攻击。美国人对这些欧洲椋鸟的忍耐一度达到了极限。为了遏制欧洲椋鸟的疯狂增长，人们想了不少办法，比如驯养了他们的天敌游隼，希望通过这种捕食的方式来减少欧洲椋鸟的数量。另外，人们还在欧洲椋鸟喜欢停留的区域涂抹上了一些化学药剂。欧洲椋鸟非常讨厌这种化学药剂的气息，只要一经接触，它们就会迅速的飞离。但尽管采取了这些措施，欧洲椋鸟的数量并未明显减少，相反，它们似乎变得更加团结了，成群结队的在美国的天空当中翱翔，仿佛在向美国人的驱逐行为发出挑战。经历了这样的事件之后，美国人就产生了一个疑问：欧洲椋鸟在老家欧洲的时候，怎么没听说过掀起这么大的阵仗呢？这些欧洲椋鸟在亚欧大陆和非洲北部的老家，生态系统早已形成了稳定的生物链。它们虽然繁殖力惊人，但在天敌游隼和环境因素的制约下，数量始终保持稳定。然而，在美国这个新大陆，它们作为一个被人为引入的物种，像是找到了天堂，没有天敌，没有竞争者，简直就是他们的自由之地。于是数量激增，原本和谐的生态链被这些不速之客打乱，本土的鸟类因为食物减少而面临生存危机，昆虫也因为欧洲椋鸟的捕食而数量锐减，一些珍稀植物因为失去了传粉昆虫，繁殖受到了严重影响。但欧洲椋鸟的影响还不止于此，它们的活动还可能对当地的植物传播造成影响，因为它们的取食和栖息习惯可能会加速某些外来植物的扩散，从而威胁到本土植物的生存。事实上，欧洲椋鸟的入侵并非孤立，在人类的历史上有许多类似的案例，都是因为人为引进物种而导致生态失衡。比如水葫芦这种原产于南美洲的植物，曾被作为观赏植物引入，但最终在许多水域泛滥成灾，严重影响了水质和生物多样性。同样，原产于美洲的巴西龟也经历了相似的命运，因其易于存活，这种龟类被全球广泛地作为宠物引进。然而，随着越来越多的巴西龟被放生或逃逸到野外，它们开始与本土龟争夺食物和栖息地，对原生生态系统构成了严重威胁。这些鲜明的例子无不表明，每一次新物种的引进都需要我们进行详尽而谨慎的评估，否则我们可能会无意中触发一系列难以预料的生态问题。一个人的行为在无意中引发了一场生态灾难，半个世纪后的今天，我们依然在面对着由人为引入物种所带来的复杂问题。波士顿伊莱克特拉号坠机事件作为航空史上由鸟击导致的最严重空难，其背后反映出的是人类活动与自然生态之间的关系。在这场看似是人类与鸟类之间的驱鸟大战当中，
物种入侵是一个复杂且严峻的全球性挑战，它深刻地揭示了人类活动与自然界和谐共存的探索。这不是一场你死我活的较量，而是一场关于生存与和谐的考验。物种入侵是一个复杂且严峻的全球性挑战，它深刻地揭示了人类活动与自然生态平衡之间的微妙关系。 人为引入外来物种，往往出于美好的愿景或特定的需求，却可能在不经意间对当地生态系统造成不可逆的破坏，甚至引发连锁反应，导致生态灾难。从莎士比亚戏剧中的鸟类被引入美国引发的悲剧，到波士顿伊莱克特拉号坠机事件所暴露的航空安全与鸟类的冲突，这些都警示我们。 必须更加审慎地对待人为引入物种的行为。面对物种入侵的挑战，我们需要深入思考如何在保障人类活动的同时，充分尊重并保护自然生态，探索人与自然和谐共存的新路径，以实现人与自然的可持续发展。寸草不生的贫瘠荒漠。 为何会吸引众多探访者？科学家们一代代相继奔赴罗布泊，他们在寻找什么？沙漠深处埋藏着怎样的秘密？解码科技史系列节目《科学谜案：从死亡之海到生命之海》下期播出。